平时食米粉、米线食得多，不如今日试下加香银针粉。将免治猪肉用生抽、绍酒、胡椒粉、麻油腌15分钟，红葱头切细粒，冬菇浸软去冰之后就切幼条，虾米洗干净浸软，冬菇同虾米水记得要留翻阵间用，煲一煲热水，放入银针粉煮一分钟，冲走油份，盛起备用。加油落锅，开中大火烧热之后，首先爆香红葱头，跟住加入虾米炒香，再加入免治猪肉拌炒，见到猪肉转色之后，就可以加入冬菇炒香，完全锅边蘸绍酒炒多一分钟，加入一公升的水和刚才流起的冬菇水和虾米水，煮滚之后再加入大地粉，细火煮10分钟，最后放入银针粉，煮中火煮5分钟，落胡椒粉和盐调味，最后撒上葱粒，咁就完成啦。中意我哋条影片嘅朋友可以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同埋记得揿着个钟仔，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哋嘅最新资讯同埋影片。